吴海哥哥，你告诉我是打篮球，冬哥哥知道了不会吃醋吧？吴海哥哥，你跟我喝同一杯饮料，冬哥哥知道了不会揍我吧？你这么晚带着我回家，东哥哥知道了不会生气吧？东哥哥真可怕，不像我只会心疼爷爷。来来来，什么揍他？来大家。